路线出没，减速慢行，这是在恒春半岛地区路上特有的警告标志。行驶在马路上可以看到有一条类似排水沟横跨整条马路，这是垦管处最近在满洲乡加热水完工的路线拦道。功能其实有点像排水沟，那只是以往他们路线其实是用地下道的方式，那我们这次做的比较不一样。那会做的不一样，其实是考量到路线的习性。那因为路线其实它会降海去施釉，其实大部分都是夜间的时候，也就是说其实它会受夜光的影响。那以往其实他们都是用地下道，那地下道是不透光的，那我们这次做的路线的廊道其实它是用透光的方式去做，有这个比较好啦，因为每天都看到很多螃蟹被压死，后来很多人都要清理，所以做这个我们觉得算不错，但是太少了，因为螃蟹很多很多很多。恒春半岛是全球路蟹多样性最高的区域之一，近年来却因为游客量激增，产卵季节母蟹遭汽机车压死的情况严重。目前完工的路蟹廊道共分为两道横贯马路，采用水泥涵沟为底，上方设计网状的铁盖。附近居民表示，希望能继续施作更多这样的廊道，让母蟹能安全地去喂食幼蟹。每种路蟹其实它下海试幼的时间都不一样，所以因为港口这边的路蟹种类蛮多的，所以它可以从五月到十一月通通有。我开车的时候我就把速度放慢，因为我知道这些动物快灭绝了，快灭绝了。垦管处表示，未来还会继续施作这样的工程，并做导引板让母蟹不会迷路。港口村居民表示，路蟹的保育是社区内生态旅游最早开始做先导的行程，现在透过这样的方式维护母蟹，社区的观光与生态保育也能平衡发展。记者郭六是屏东满洲采访报道。